起床，把床已经收拾好了。这也不知道是失业第多少天了，30多天了吧。看我把家里收拾的是不是还挺干净呢？我觉得不能埋汰，一埋汰的话人就容易自闭。我就算每天没事干的话，也要把家里卫生打扫打扫。今天干点啥呢？家里的冰箱没有吃的了，水果菜都没了，就剩一堆饮料酸奶，准备去早市补点货。哇，今天天特别好，出太阳了，但是不是很晒，不是很热，是个晴天，天上多云。今天是5月30号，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开空调，反正我至今在西安还没有开空调。我觉得挺棒的。往年的话应该也是5月底的时候就开空调，热的不行就开空调了吧。看看什么时候开空调，我觉得这个日子值得记录一下。开空调的第一天，我都从我们家走出来，快走了有10分钟了吧，这街上一辆小黄车都没有。今天是咋的了？哎呦，往常门口就有小黄车，骑着小黄车。我这会儿都已经开始买菜了，就再走过去。这会儿也晚了9点多了，早市也快要收摊了。在这路两边都是卖调料的，调料批发。哎，有小黄车，赶紧让我一起去买菜买水果。还好，早市还没有收摊，门口就有我之前买过的玉米，买了4根玉米来给大家看一下，这就是家门口的早市。赶紧进去，把东西一买撤。看穿着黄马甲，吹哨在那赶人呢，让收摊。这会儿已经9点半了。因为他们要还叫卖的话，就会影响这附近的幼儿园和学校了。这边上就是个学校，所以他们得清场，得轰人。因为地上是菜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就是陕西的特色小吃晋糕。这一锅都已经卖完了，就剩那一点了哈。喂，加糖，少放一点糖，少放一点放，少放一点糖。果然来晚了，已经9点半了，全都已经开始收摊了，装车了，准备撤了。我这还没买啥呢，菜还没买呢，水果也没买，回家了。今天这趟早市之行有点失败，没买到什么东西。想买点菜吧，人收摊了，而且菜都不新鲜。买了4根玉米，10块。买了豆腐、面筋，本身还想买点辣椒一块炒着吃，辣椒也没买到。这就买了一盒这个晋糕，这就是今天的收获。失败，啥也没买到。给大家看一下我的杯子，这3个杯子都是在宜家买的，中间是喝水杯，边上这个蓝的是饮料杯，最右边这个是咖啡杯，是不是很好看？拍不出来是个颜色，颜色的饱和度都比较低，就是很斑驳的那种颜色，很淡的颜色，但是很有质感，都是在宜家买的。有没有杯子控和我一样很喜欢买杯子？准备换衣服运动，今天外面天儿挺好的，挺适合跑步的，但是懒得出去。最近在加强上身的训练，而且天儿挺好的，没太阳啊，也不晒，适合跑步。懒得出去啊，我这么好的天儿啊，但这会儿都10点了，10点钟晨跑。我这个天气不跑步太浪费了吧？你们看，
这个天气不出去跑步啊，跟家锻炼是不是有点浪费啊？让我思考思考，要不要出去？现在是早上10点，我准备出门跑步了。我刚想了一下，在家什么时候都能锻炼，但是这么好的天气，这么适合跑步的天气，不是每天都有。简单做了个拉伸，让我们跑起来 ，Go Go Go！ 跑了5公里，跑不动了，太热了，而且嘴唇开始发干，特别干。给你们看一下今天的天气，今儿天儿特别好，特别蓝，蓝爆了，但是还是有太阳。而且越靠近中午就越晒越热，但是还好有风，所以今天适宜跑步，但这个点儿也跑不动了，嘴唇发干，特别干，严重缺水。拉伸一下，回家。搞的汗，暴汗，太热了。汗都顺着鼻子往下滴，看到吗？这地上都是我滴的汗。我跑步已经坚持快2年了 ，APP 上面记录我已经跑了有1200公里了。我个人觉得跑步对于减脂效果一般，但是对于改善内脏脂肪效果很好。起初我跑步就是因为体检查出了脂肪肝，我用20天时间坚持跑步，改善了我的脂肪肝问题。去复查的时候，所有指标一切正常。所以我觉得，如果你是为了减肥塑身跑步的话，其实跑步这项运动还好。如果是为了你的健康，为了减掉你的内脏脂肪，跑步真的是非常好的一项运动，没有之一。我这一进家门一看，地上这是啥东西啊？走近一看，一根火腿肠。罪魁祸首，你给我出来！是不是你偷了我包里的火腿肠？我放在包里的火腿肠，我放在包里内兜里的火腿肠，啊，被这个臭家伙给我偷出来吃了。他怎么这么厉害？我现在质问他，是不是你啊？是不是你？是不是你偷吃了我的火腿肠？是不是你？是不是你啊？偷吃了我的火腿肠？男的做贼心虚的表情，男的做贼心虚的表情，是不是你？是不是你偷吃了我的火腿肠？是不是？啊？这是我的早午餐，切了一颗苹果，这是早上在早市买的那个劲高小份的，泡了一杯拿铁。我今天泡的是挂耳咖啡，然后用水冲出来，直接倒到奶里，奶味也淡了，咖啡味也淡了。失败。看我煮的玉米出锅了，水果薏米，黄灿灿的，是不是很诱人？刚刚我在那儿听王心凌的歌呢，因为她被推荐到 QQ 音乐排行榜第1，然后我就看到她歌曲里的网友的评论，里面说的特别好，说凡事都有因果，你们以为翻红爆红都是那么容易的吗？王心凌的每一首歌首首都能挂在排行榜上，就说明她积蓄了多么大的能量。这话没错，跟刘畊宏一样，都是积蓄了那么多的能量，在该翻身的那一刻终于翻身了，爆火了。所以凡事都有因果，什么事情都不是那么简单。